今天刚好是我们警戒2级开放第一阶段里面到8月9号2个礼拜。那这2个礼拜，谢谢大家都非常的配合，让新北市民整个疫情稳稳的控制。那今天是最后一天，8月9号，我们的确诊个案只有1例，只有1个人。这一例并不包括居家隔离转阳性的，所以我们真正的是新增个案，也是1人。那这个个案是在永和。那目前到列管数是417人，那可以解隔的是28人。这一例，我们框了接触者有4人，居家隔离有4人。那这一例的感染源，目前我们还在积极的调查当中。这一例因为他的身体有点异状以后，那才去诊所、去医院去做筛检，才筛检出来。那目前为止，我们针对整个地区去了解它的感染源从何而来。那目前在调查中，我们希望这2天调查出来有结果，再跟各位来做一个报告。不过大家放心，目前整个疫情在这段时间真的控制的稳稳的。希望这个案子厘清以后，除了跟大家说明以外，未来希望还是能够更有效的把疫情控制住。社区筛检站，那阳性率总筛检的阳性率是0.5，昨天筛检了1129人，快筛阳性有1人，PCR 是阴性，所以快筛阳性率是0.04。那这一段时间，因为快筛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隐形传播链比较稳定的被控制住了，所以每一次筛出来的，因为阳性率低，所以伪阳性就高，所以常常发生有快筛阳性1人，那 PCR 做出来是阴性的。所以这部分为了应用并调整我们整个社区筛检站的部署，所以从即日起，从礼拜2开始，我们社区筛检站原有39个地方，我们调整为33处的筛检站。这33处的筛检站，这个相关的处所我们会做一个公布。那这些筛检站原则上，我们以 PCR 为主，快筛为辅。我们做好整个调整的步伐，让整个市民朋友还是可以随时到我们的社筛站去做好筛检。所以这部分借这个机会给市民朋友报告，因为我们一个阶段性，我们必须要做好筛检的调整，因为我们最近这段时间来筛检出来的大概有，因为阳性率很低，所以伪阳性就会比较高，我们就适时的做一个调整，并同时把筛检站做一个检讨。所以市长说过，我们的社区筛检绝对不会停止，不断的继续筛，也欢迎市民出来广筛。我们的调整最主要让我们效益更好、更高。在这里跟市民朋友报告，从39处改为33次，以 PCR 为主，快筛为辅，大家相辅相成，做好社区筛检。